拉伸膜为了保证表面光洁度的方法有很多，这一种呢是我们最常用的表面覆膜，这个膜从上到下依次两边都进行覆膜，就能很好的保证我们内外表面的表面光洁度，也就是它不会有那太多的划痕。这是第一序，先拉伸。那么第二序呢，是从前序传到第二序，因为涂薄比较大，我们第二序主要是通过一个回压的方式把它降低内力，同时呢把它的尺寸进行一个严格的管控。而在第三序当中，主要还是整形加卷边，这里呢它是成型，相当于是把这外围一圈成型到位，然后呢加上一个钢圈过去，以达到产品后续在使用过程当中所带来的强度不足的问题。在视频中我们可以发现产品效率极低，对于这种模具的生产线，大家如果说采用接手自动化会不会更合理一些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下方进行留言。